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杨紫肖战短期内二搭无望，两位顶流片酬高昂，资方称对彼此人气加成有限，引发粉丝热议。这杨紫和肖战这俩人短期内二搭，好像是没戏了。我刚刷到一条消息，说是投资方那边有点意思，但又有点犹豫，最后觉得这俩人再凑一块儿，对彼此人气好像加成也没那么大了。你说这算什么事儿？顶流啊，就这么被性价比给否了？我真是坐在椅子上，手机捏得死死的，气得想跳起来。话说回来，这俩人第一次合作那会儿，简直是风生水起，话题度、收视率那叫一个飙升。大家都在说这俩人是天选搭档，是新的王炸组合。现在好了，才过了多久，当初的天选说好像就成了投资人眼里的不划算。我看到一些数据说他们各自的粉丝基础都相当稳固，单独拎出来都是能扛票房、扛收视的。所以投资方就会想，既然他们单飞成绩也不差，何必还要花高价去让他们二搭呢？这其中的逻辑听起来似乎也对，但总觉得少了点什么。仔细想想，这事儿也并非全是坏事。市场规律就是这么残酷，尤其是在内娱这个讲究流量变现的地方。顶流的片酬那可不是小数目，背后是实打实的投资和风险。如果说过去他们捆绑在一起能带来指数级的增长，那可能这种增长已经趋于饱和，甚至边际效应递减了。资方要的是回报，是利润最大化。当他们觉得让杨紫和肖战二搭投入成本巨大，但带来的粉丝联动效应和新话题度可能不如他们各自单打独斗吸引路人粉的效应来得实在，那他们自然会做出选择。这就像打游戏，你发现两个超级厉害的英雄在一起，不一定是最强的组合，有时候单挑或者配合其他英雄，反而效果更好。我刷到好多粉丝在那边吵呢，有的说就该二搭，他们是绝配；有的又说别什么都跟钱挂钩，情怀呢？哎，这粉丝的心情我能理解，毕竟看偶像在一起的确是一件赏心悦目的事情，而且当年那部剧确实是很多人的美好回忆。但是我们也要看到杨紫和肖战本人，他们也都是有事业规划的人，他们不可能永远活在过去的辉煌里，总得往前走，去尝试新的角色、新的搭档，去拓宽自己的戏路。如果他们一直二搭，那很容易被定型，观众看他们就只剩下那对 CP 的标签了，反而不利于他们个人的长远发展。而且现在市场上什么样的剧都有，有的是靠情怀，有的就是纯粹的流量堆砌。但是真正能留下来的，还是那些有好的剧本、好的制作，演员们也用心去演的作品。如果杨紫和肖战他们有幸能遇到一个真正的好剧本，一个让他们都觉得非演不可的角色，那管他二搭不二搭呢？他们自然会争取，资方也会抢着投。现在这种二搭无望的说法，可能还是因为目前市场上还没有出现那种能让他们俩都觉得值的项目。还有一种可能性，就是他们两个人的团队在考量各种因素之后，觉得暂时的单飞更有利于各自的品牌价值和资源整合。你想啊，顶流一旦合作，势必会引发关于谁更红、谁咖位更大的讨论，这种争论对双方来说可能弊大于利。各自发展，各自收割自己的粉丝群体，各自去接触不同类型的项目，不也是一种策略吗？这有点像运动员在关键的比赛前可能会选择和不同的队友磨合，而不是一直只和老搭档训练，是为了适应更复杂的赛场变化。我看到有人在讨论，
说这反映了内娱市场的一种疲惫感，就是大家对顶流 CP 的模式已经有点审美疲劳了。观众想要的可能不再是简单的颜值加人气的组合，而是更注重剧本的质量、表演的深度。资方也意识到了这一点，所以他们会更谨慎的投入，要求更高的性价比。这也不是什么坏事，至少说明市场在朝着更健康、更成熟的方向发展。这杨紫和肖战短期内是不是要二搭，真的没那么重要。他们各自能不能继续拿出好的作品，用实力证明自己，粉丝们的心情可以理解，但长远的来看，支持偶像不断突破，尝试新挑战，或许才是最好的支持。话说回来，如果真有那么一天，他们俩能遇到一个绝世好剧本，那种光芒四射，谁都无法拒绝的项目，那到时候是二搭还是三搭还重要吗？他们俩到时候可能就已经不是顶流 CP 了，而是真正的实力派演员，用作品说话了。这热搜上的事儿，就是资本和市场博弈的一个缩影。但只要演员们自己争气，有好作品傍身，哪里还愁没有关注、没有机会呢？这事儿算是告一段落了。我继续刷我的手机，看看接下来还有什么惊喜等着我。希望不是又什么让人血压飙升的消息吧？这杨紫和肖战二搭的事儿就先这么着吧。但他们俩未来会怎么样，谁又说得准呢？这娱乐圈总是充满变数的。杨紫肖战短期内二搭无望，资本逻辑下的无奈与清醒。娱乐圈的风向总是说变就变。最近一条关于杨紫和肖战短期内二搭无望的消息登上热搜，引发了粉丝的热烈讨论。有人惋惜，有人愤怒，也有人理性分析这背后的行业逻辑。毕竟，当年两人合作的那部剧，可谓掀起了全民追剧的狂潮，从话题度到热度，几乎是现象级的存在。可如今，昔日的王炸组合却因为性价比问题被资本方暂时搁置，这一幕多少让人感叹，原来连顶流也敌不过市场的算计。从天选组合到资本犹豫，杨紫与肖战的初次合作几乎堪称神来之笔。两位当红演员，一个有国民度，一个有人气与讨论度，剧还未播就掀起话题，播出后更是势如破竹收视。网播、热搜、CP 讨论度全面开花。那时候的他们被称作天选搭档，是资本眼中的印钞机，是粉丝心里的梦幻组合。然而短短几年过去，娱乐产业的生态早已悄然变化。如今的投资方更理性，他们衡量的不仅是演员的人气，还有项目的投入产出比。两位顶流同时出演一部剧，意味着极高的片酬与市场预期，一旦剧本不够硬核，题材缺乏突破，就容易出现叫好不叫座的尴尬局面。资本的算盘打得精明，如果单独让他们各自带剧，也能获得不俗的收益，又何必再花双倍的成本去复刻曾经的辉煌？从商业逻辑上讲，这种决策并无不妥，但在观众与粉丝眼里，却是一种情怀的坍塌。当年那份荧幕默契与化学反应，仿佛也被冰冷的性价比三字轻轻抹去。顶流的困境，高片酬背后的高风险。杨紫和肖战的身价毋庸置疑属于行业顶端。高片酬意味着高期待，也意味着高风险。对于投资方来说，一部剧的成本中，演员片酬往往占据大头，而如今市场风向更看重剧本质量与整体制作。流量不再是唯一的票房密码，观众口味正在转变。尤其是在经历了几轮爆剧翻车洗牌的周期后，资本开始学乖。他们明白，仅靠人气堆砌出来的剧很难长久，只有真正打磨内容，才能赢得更稳定的回报。在这样的背景下，杨紫和肖战的高成本组合自然成了风险项目。此外，二搭还可能带来舆论的副作用。
两位顶流粉丝群体庞大而敏感，一旦出现戏份不平衡、宣传偏向，甚至微小的互动差异，都会引发新一轮谁更红的争论。这种隐性风险对于品牌方与投资人而言，同样是头疼的难题。单飞未必是坏事。虽然粉丝们渴望看到再续前缘的画面，但从职业发展的角度看，暂时分开或许是更好的选择。杨紫是出了名的戏好人稳，她几乎每一部代表作都伴随着角色突破，从古装仙侠到现实题材，从甜宠到年代剧，她不断拓宽自己的戏路。近年来，她频频挑战更复杂的角色，努力摆脱国民小花的标签，向真正的实力派过渡。肖战则经历了从偶像到演员的艰难蜕变。风波之后，他用一部又一部作品证明自己，从梦中的那片海到玉骨遥，再到舞台剧《如梦之梦》，他在一步步积累经验，磨练演技。此时的他，比任何时候都更需要多样化的角色与合作伙伴，去证明肖战不只是流量。在这样的阶段，两人各自拓展边界，接触不同题材与团队，远比炒情怀更有意义。毕竟，演员最终拼的是作品，不是搭档。市场的冷静与粉丝的热情，粉丝们的情绪是可以理解的。毕竟，当年那部剧给太多人留下了深刻印象。CP 的甜蜜互动，角色间的情感纠葛，早已超越剧情本身，成为粉丝的集体回忆。如今听到二搭无望，自然会感到失落，甚至愤愤不平。但冷静下来想想，资本并不是冷血的反派，它只是以数据和趋势做出判断。随着观众的审美升级，市场已经从看人逐渐转向看剧。那些单纯依靠流量推动的作品，往往昙花一现，而真正打动人心的故事，才能长久流传。杨紫和肖战恰恰是站在这个转折点上的代表。他们既要稳住人气，又要追求艺术上的突破，既要满足市场期待，又要避免被流量绑架。对他们来说，或许暂时的分开是一种保护，一种蓄力。当王炸不在，演员如何破局？娱乐圈没有永恒的王炸组合。当市场红利褪去，唯有作品才能留下。未来，无论杨紫还是肖战，都需要用更扎实的演技和更多元的角色，去重塑自己的行业定位。事实上，两人都具备这样的潜力。杨紫有生活感，能把复杂情绪演得真切自然；肖战有层次感，他的表演越来越沉稳，有力量。等他们在各自的路上走得更远，积累更多经验，再遇到真正契合的剧本，或许那时的二搭不再只是噱头，而是一次艺术上的共振。那时候，他们可能早已不被称作顶流 CP， 而是实打实的演员，用作品赢得尊重，放下执念，等待更好的重逢。娱乐圈从不缺重逢的故事。也许短期内，杨紫和肖战不会再次合作，但谁又能断言，未来的某个节点，他们不会在一个更精彩的剧本中再度携手。与其执着于二搭何时来，不如期待好作品何时出。当他们都成长为能独当一面的演员，当观众谈论他们时，不再说那对 CP， 而是说那部经典，那才是他们真正的胜利。资本有资本的逻辑，市场有市场的冷静，但演员的路从来不止一种。或许这一次的无望，正是下一次惊喜的铺垫。娱乐圈风云变幻，唯有作品永恒。让我们暂且放下执念，静待那一天，当杨紫与肖战再次同框，不是因为流量，而是因为他们都值得。